南街睡醒了啊。笑什么了？我现在头晕。现在我们终于到达了春棚，现在是早上的5点钟。上的5:20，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叫 Long Praia 的一个码头上，等下一班船去靠岛。现在是早上，你可以看到有不少人在这里等候。We have appropriate high speed ferries. We would like to thank you. Wish you have a good trip.Hope to see you again next time. 我们现在准备坐底楼，然后最后一层是坐三楼。还是看不到太阳啊，云遮掉了。我感觉船现在开了吧？没有。称为南园岛，我们要去的是涛岛，可能是就是下一站。这是我们第一天登上涛岛。那行李我带回去不错。对。教练叫不找什么 Asia Divers 是吗？你可以先找一下 Asia Divers。这个交通工具，还是你叫什么名字 ？Hello taxi, come here, come here。等会等。Sender。来自西安的小伙伴。对，媒体小伙伴。然后刚上哪了？刚上了第三种交通工具，坐了公交车、自行车之后。OK, 好不来了。还有船。皮卡。船也算皮卡。飞机不止的。飞机不算好吧？飞机怎么不算？境内的，在泰国境内的第四个区。今天我们刚刚看到的是不是我们的教练？对的，刚才那个是你们教练啊。你在拍吗？我在拍啊。这里我要插播一段，就是在前三天我没有拍任何视频，因为我的教练跟我们讲，只有到有会潜水，然后在水里面能自己控制浮力以后，才允许我去拍摄。关于潜水这一部分呢，我会放到下一集。下一集是全部都是关于潜水，下一部分内容继续。旁边是一个大小的酒吧，所有人都在坐在这里看，有人在玩火，玩火者在表演杂技，现在还没有开始到点。
心底。